坚定眼神、利落的动作，加上十足气势。来自南投旭光高中的潘颖恩，在全中运高中空手道个人型赛事夺得高中生涯第二面金牌。比较紧张，虽然比过那么多，可是这次比较紧张。当队友在为我加油的时候，就是我喊出声音，然后队友为我加油，那时候我觉得是最让我印象深刻，因为我觉得这是他对我的支持跟鼓励。而他的对手其实是自家学妹田心儿。高一出战全中运的他野心勃勃，除了个人型银牌之外，在第三量级对打也顺利拿下银牌。上高中是不同的那个强度啊，他什么都不一样，然后就想要打败重训吧，就是自己的肌肉量啊，就是还要再提升。不止南瓜空手道个人型金银牌，最后女子个人型铜牌也是由旭光高中布农族洪芷萱顺利到手。继续看到激烈的第一级对打赛场，旭光高中仍有不错表现。先是由布农族黄艾伦摘下铜牌，之后国中时期就是常胜军的阿美族选手胡欣，升上高中人气势满满，金牌战中两次漂亮踢中对手头部，以6-0成功摘金。强度比较不会那么大啊，高中的话就是会比较大，就是会点到，一定要点到为止，就是距离要近一点，会比较难打。而银牌则是由台北市内湖高中的杨美族选手杨玉飞夺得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她的妹妹杨竹君也是这次赛事中的铜牌得主。姐妹俩国小练空手道只是兴趣，没想到也练出不错的成绩。因为我们是小时候开始练，然后就是都把它当兴趣。高二的时候第一次打全中运，然后发现自己不足的地方，然后就开始再加强。另外在第二量级中，布农族的石爱琪则获得银牌，场边应援充满浓浓的原名风格，也让这次原名选手成绩都相当亮眼。原视新闻R15六云林虎伟采访报道。